成，长出一个地形表面。再来地形表面之后，如何绘制一个分割表面？如何让它看起来有河流的话，记不记得我们怎么画？我们要分割表面去切它，对不对？先选择你要切的表面，然后呢，画一条线，完成。之后呢，分成2块了嘛，再画一次，再到量体里面分割第2条表面，选择你要分割的，完成。这时候我们是不是有这一块了？我们到这一块是不是就独立的了？这一块的时候呢，我们把它再做编辑，把它所有的点都框选起来，到平面看得比较清楚。把它的所有点都框选起来之后呢，去更改它的高度。好，我们完成之后就有高度了。然后呢，改变它的材质，然后呢，把它2边做附贴，这样的问题有没有知道怎么附贴的？天哪！好，比如说这一面，我想要把它连接在一起，我选择它的最边缘的部分 ，OK， 让它的高度跟我们刚刚下降的高度的那一块一样高，按完成，它是不是就连在一起了？有没有问题？那这个是河流嘛，我希望它改成河流，那我是不是把它改成颜色是河流？找到你的材质，里面是水，按完成，有没有问题？这一面你就自己会去想怎么去绘制它。好，这个东西是我们会考的东西哦。好，铺地完之后呢，我们想在这边盖一个房子，是不是我们做一个建地？好，我选择这一块，按完成。有没有？这块地就建好了，但是你可以调整它的高度。调整高度的话，我们到立面图去做调整。因为立面图的话呢，我们可以去调整这个东西 ，OK。标高位置的东西是调整，这个我都不太细做介绍，你们回去自己想一下 ，OK。告诉你们会有这些东西，敷地的东西我们会有介绍到这些东西，所以我们一样会用到这些东西。到这边为止有没有问题？好，那我先把这些删掉，东西好多。好，再来，我们要把房子往上涨的时候呢，要先设定标高往上，这没问题。标高你一定要复制向上，例如说我要盖一个5层楼的房子，怎么盖？大家还有印象吗？这个我们已经练习好像不下3次了吧 ？OK， 所以如果我们房子要往上涨，是不是这个就要做复制的动作？我先随便做哦，没有高度的那个哦。好，例如说我涨了这几层楼 ，OK， 然后呢，再来怎么做复制楼层？首先我们需要在平面图增加它的楼层吧，对不对？可以增加，可以不增加啦。但是重点是我们需要这些平面图出现。但是如果你现在先不做这个动作的话，我们先到3D 来，我直接框选这些我想要的东西，我要直接让它复制往上，按 Ctrl+C。某些未能复制 ，OK。然后呢，我们按贴上，与选取图层贴上，这样有没有问题？大家都记得吗？便当盒 ，OK， 这个也是我们会用到的我们这一次会考试的东西，这个很重要。如何复制楼层往上 ？OK， 不要真的给我 copy paste 的上去哦 ，OK。好，这个完之后呢，我们再来看我们之前还学过哪些东西？除了敷地之外，由外往内嘛。墙的工具会不会使用？
好，墙的工具的话，怎么样去调整它的高度？大家记不记得？因为它原始的设定楼层都是在第一楼到什么未连接到8000嘛，所以大家一定要记得在楼层2哦。OK， 记不记得做调整？那再来呢，高度的基准偏移跟顶部约束。跟顶部偏移这些东西都是我们会用到的工具，请大家不要忘记。可以调整墙的高度 ，OK？ 这有没有问题？墙的工具会吧？好，再来呢，我们有没有教过墙开口？墙的工具会墙开口，记不记得如何开口？这是我们上礼拜教的东西，记不记得？墙开口还记得吗？好，墙开口的东西是我们也会介入的哦。OK， 好，再往下，门这个我们有话讲。门当然你们要记得如何去找到双开门嘛。它原本的设计都是只有单个门，那我们就是找到双开门，到载入工具里面去，到门工具里面去，对不对？找到门，门的话会有双开门。OK， 这样没问题。好，那一样的哦，在窗户的部分一样 ，OK， 窗户的部分你如何找到其他造型的窗户 ？OK， 到编辑类型里面去，到载入去找到你所需要的窗户，在这边有没有问题？好，我们再一一来看哦。元件的部分，那当然刚刚我们讲到的天花板灯具的部分 ，OK， 在元件找得到。好，柱子。如何绘制柱子，这个很重要哦。OK， 这个我刚刚也讲到梁柱。OK， 因为我们刚刚已经有带过了嘛，梁柱怎么绘制 ？OK， 需要先画什么？先画网格，网格画完之后呢，回来做梁柱。屋顶，两个屋顶的设置，依基线建立屋顶，依己出建立屋顶，请大家练一下。我会择其一的考试 ，OK？ 依基线跟依己出。OK， 这个我们好像练过好几次，所以等一下有问题的可以直接问我，因为有些人其实都会了哈。天花板我们今天带到的，楼板我们今天带到，楼板没有，我们之前一开始就教过了。楼板跟天花板的绘制其实都很接近，基本上没有什么太大差别。OK， 这个都是必备的东西。到这边为止有没有问题？好，帷幕系统很重要哦，帷幕系统我们会用到。帷幕系统画完之后呢？先画帷幕网格竖框，对不对？在墙的选择上面，我们要先选择什么？帷幕墙。帷幕墙在这边 ，OK。帷幕墙的设定记不记得？到编辑类型里面去做复制更名。复制更名之外呢，垂直网格的样式配置，固定距离多少距离？固定距离多少距离 ？OK。垂直的竖框，你可以选择，它有4个基本的让你做选择，这样没问题。垂直跟水平都有哦。所以在做设定的时候，帷幕墙的设定大家记得哦，大家去练习一下。好，我们看完了帷幕之后往前走，扶手坡道楼梯 ，OK， 楼梯基本上大家都会，对不对？很简单 ，OK， 我们再带一下梯段边界竖框，你可以做边界跟竖框是在于，如果你要做造型竖框的话，造型楼梯的话，这是让你能够自制绘制的。好，梯段的话，记得你要看好它的楼梯数哦。OK， 建立几个竖框，还有建立几个竖板，还有几个竖板。有没有？如果我们用对称的话，做完之后呢 ，copy 过来，带过来，做一个么字形的，那或者是做一个 L 型的，你们可以多方练习不同的形状的楼梯。转过来，好，楼梯做完之后呢？取消，不画。楼梯完成之后，楼梯的开口用什么？竖井开口 ，OK。墙开口是我刚刚讲的嘛，我们绘制墙会有墙开口，
墙还有一个做什么？编辑轮廓 ，OK， 有2样工具可以去绘制墙的开口，我们上堂课有讲过。好，这个带过。填充的部分，不需要啦，我不会画这个，我不会考这个，这太复杂了。好，房间的面积的这个图例 ，OK， 这个今天我们有上到。到这边为止有没有问题？这是我们这学期开学到现在大致上完的东西 ，OK。所以我们基本上把这边全部都带完了哦 ，OK。那还有呢，我们带到敷地的部分。下堂课之后呢，期中考之后回来，我们就会做到量体的部分，做到渲染的部分 ，OK， 做到表格的部分，做到族群的部分。那我们现在就把基本的你们能够绘制出来的基本的框架的建筑体跟室内体都带给你们的，这样有没有问题？好，留下来的20分钟的时间，大家有问题可以问我 ，OK？ 那大家依照我刚刚讲的常用这边工具去做，看看哪些东西还有问题的。屋顶工具，还有呢墙、帷幕系统、楼梯部分的，去看一下。有问题的话赶快问 ，OK？ 好，切换给大家。